Hello，同学们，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这个新课程，是一套中小型课程。这一套课程呢，主要的特点就是快速、简单、随手都能画，而且工具的准备特别容易。一本普通一点的本子，一盒简单一点的水彩，还有一支铅笔、一支水彩毛笔，这也就是所有的工具构成。然后呢，因为内容是从线稿的特点以及调色，还有水彩毛笔、下笔的轻重开始讲起的，所以特别的新手友好。还是依照老的惯例，我们是2节课一次作业点评，作业点评赶得上的同学会在里面抽取针对性问题录成视频进行讲解。然后按照惯例，先给大家在这里公开一节试学的内容。那废话不多说了，我们进入到正片，加一点小速，稍微看一下。好，我们开始正式上课了啊。第一大节讲的是最基础的，掌握这个铅笔淡彩的风格特点。首先呢，我这里稍稍的花一点点时间把理论讲清楚啊。前面刚开始的时候不要跳过去，不要睡觉，就是重点在前面。其实因为练习是你不管是临摹也好，课后练习也好，练习不过就是时间的问题。前面我在讲这个要点 tips 的时候，先注意一下集中力，听一下，包括等一下会多花一点时间给这个纯新手，从来没有画过画的新手，如果来听课的话，我有把这个调色再单拎出来讲一下，所以第一节课比较重要啊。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铅笔淡彩的风格特点，就是它和这个钢笔淡彩之间有什么区别呢？除了勾线方面，这个线的一个用的工具是铅笔，一个用的工具是钢笔之外，就是钢笔的线更浓重，然后钢笔淡彩相对于上色来说，对于这个线的依赖要比铅笔淡彩要更重一点。那铅笔淡彩其实像这个鸭子这样，鸭子的这一部分这样，铅笔淡彩显然它会更柔和一点，会更柔和一些。然后钢笔淡彩呢，它的这个线的部分还会更细致，描写的更细致一点。就是说，我们可以理解成为铅笔淡彩可能它的重头戏是在淡彩的部分，钢笔淡彩的重头戏呢是在钢笔的部分。就是说，钢笔淡彩它更侧重于前面的这个钢笔线条画速写的那一部分。这样呢，有很多时候我们其实有点看上去会有点像这种泼墨类型的这种上色办法，就是它是没有这种明暗逻辑的，它只是在上面点缀了一些水彩的过渡。就这种画风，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啊？这是铅笔淡彩和钢笔淡彩之间的区别。然后钢笔淡彩要求的这个速写的基础会更加高一点点，然后我就尽量，因为我考虑到有很多同学是新手，我前面忘了在介绍里面忘了讲了，就是我觉得这个课等级是中等以上的同学其实没有必要来上这个课，因为它真的很简单。铅笔淡彩的同学呢，会说可以稍微偷一点点懒啊，他对线条的外轮廓，我会教大家如何去打一个快速的轮廓的形，比较讨巧的这种类型嘛，这是两者之间的区别。然后呢，我觉得我们如何去做好这个铅笔淡彩这一部分呢？就是说我们会需要三个能力，哪3个呢？首先第一个啊，就是看到什么东西，看到之后能够画出来的能力。这个画出来呢，不是指你要画的多么的完美完善，就是看到之后能够描述下来的一个能力啊，比较简单的描述下来的能力。那这个地方我们所需要表现出来的是什么呢？就是一个控笔，线条的控笔啊，线方面，线条的控笔加上一个造型的能力。这个造型是可能有2种介绍，一个造型是这个形体的形，一个造型是这个中文是这个形。这个形呢指的是外形，就是说这个形象到底准不准确。这个形呢是一个动词，指的是这个造型的能力啊。这是第一部分，就这一讲的是线啊。这个包括这个造型能力，包括还有一个立体，就是说你需要通过这个线条在打形的时候，把它的一个转折和立体稍稍的表现出来。那么第二个能力是什么呢？是如何用色彩，就是说水彩也好，淡淡的水粉也好，如何用色彩去表现画面的立体感，这个是第二个能力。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会需要用到明暗的一些上色的方法，这个地方我也会给大家尽可能的拆得很详细，并且去带大家做一种最快捷的方式，就是我们稍稍走一下捷径啊。然后第3种什么能力呢？就是比在这个2上面更高等级的去给它增加一些光影的效果。因为有时候我们会有一个强光，会有一个背光，会有一个侧光，会有顶光，会有复杂光，就是你在写生的过程当中，不管是照片写生也好，实地的这个肉眼写生也好，它都会有一些复杂的光线存在。那么我们要做的是，就是把一个复杂的光线转移成简单的光线，这个是一个主观的过程。之前在那个上水粉课的时候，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就是说我们是去通过影子的方向去判断这个光线的方向，这个是找光线最快速的一种方法。那么如果说我们复杂的这个环境光，你看像我这个笔放下来，它就是很简单的一个单一的光源，因为我在录视频的时候，就是我人就坐在窗边，我的光就是从前面过来了，所以它的这个影子会比较偏后方一点点。然后我为了我这个画面清晰，我是连周边一盏灯都没有开的，这种情况下的光线就是非常的简单，非常的单一，很好理解的啊。你看这个橡皮，它的这个影子就是比较清晰的一块。那么我们也可以通过影子的清晰与否来判断
我们所处的光源环境是不是简单单一啊？那一种情况下是这个，你拿到的素材就已经很好画了，这是一种情况。那么另外一种情况是什么情况呢？一会儿我会有图片给大家展示的，就是你拿到的图片就是比较麻烦的。还有比如说你去餐厅吃饭，那餐厅的灯开的是乱七八糟的，那这个时候你想要写生的时候怎么办？就需要你主观的去判断光线啊，主观的去判断光线，这是前面一些比较会需要你去理解一下的啊。然后我们再来讲讲勾线啊，勾线我讲这个理论型的，我不如直接上手给大家讲在这个水彩纸上面，因为我一边要讲到那个等会要讲到色彩的内容、调色的内容，所以我们就直接看这张纸啊。第一部分我们讲讲线条与笔触。好，我们来看一下我提供的几张图啊，几张图，等下再跟大家讲为什么我会找这样子的图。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张这个水果。有这个黄色的梨、李子、什么蜜瓜、柠檬，全部都是黄色色系的。大家有没有发现这张图的特点是它的光线就是影子的轮廓尤其的鲜明？就你看那个柠檬的影子，是不是完完全全是一个柠檬的轮廓？哎，这种情况下，这种就叫做强光或者是强侧光。这个时候我们在勾线的时候，哎。看我的纸了啊，本子拿出来，纸笔拿出来，一起画，画的好画的烂无所谓，但是保持这个手指一个轻松的状态，让你的笔就是手去控制你的笔，不是你的笔带着你的手走，稍微自信一点，就跟你的笔打好一个关系。这个时候我们看一下这个柠檬的形态啊，首先我们可以去勾一个轮廓线，轮廓线啊，这个地方比较关键。一，我们需要一个轮廓线；第二什么？转折线。这个转折线啊，我不管是在下面也好，我不管是在上面也好，这个转折线暗示的是什么东西？暗示的是光线和形体在这个柠檬上面所进行的转折。这是一个了解这个光线的示例啊，我不把它画完，因为我后面要讲到很多光线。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一个小蛋糕。好，大家一边来跟我一块勾一下这个线，这个线稿不要丢掉，因为我等一下下一小节讲调色的时候，我会顺便带大家把这个稿子的颜色给上去啊。有一个什么提子还是什么之类，樱桃之类的，哎，去画这个外形。然后要注意第三点，叫线条适当的断裂。为什么要线条适当的进行断裂？第一点就是控笔它会有难度，我们画一长条线和画一条稍微有点断裂的线，这个时候其实肯定是第二条线好画一点。另外一个呢是增加画面的轻松感，因为断裂处就相当于是留白，那么留白多了，它画面就有了一种可呼吸感，就是我们有时候摄影图当中讲的这个留白的构图是为了增加画面的呼吸感，就这么个意思。我们在线条上面也可以适当的这样子去处理啊。然后我们接下来继续啊，适当的断裂，而不是一个圈一个圈一个圈这样子啊，适当的断裂，哎，在这个边缘的地方适当的给它断裂一下。好，继续啊，笔拿起来一起画哦，稍微可以画小一点啊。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可以从小稿开始啊，一点点，你看这是它转折的地方凹进去嘛，是不是有个凹，有个类似凹一样的东西？然后我们画这个酱汁。相对来说，就是食物就是比这个人啊、动物啊、风景啊好画很多，因为食物它，我不管这个酱汁往哪个方向流，我只要颜色一涂上，你自然而然就会觉得酱汁是往四处不控制的在流动的。啊，继续啊，这里有一个转折，为什么呀？为什么我这里要画这样一条线？这个地方，因为它经过这个面，这个酱汁是不是往侧面？一个是平面，对吧？这个三角形里面，这是平面，对不对？平面，这个地方，立面。对不对？两个面，那到了这个地方，它是不是朝这个立面转下去了？这个叫什么？这就是这个转折线，转折的地方暗示一下这个线条的存在。然后这里有没有？这里有没有？对吧？两条，这就是我跟大家说的，就是找一下捷径啊。我们不用到处什么都画，因为如果是你画那个钢笔淡彩的话，这个线条很难直接省略成这个样子。转折了，转折了没有？好，然后再继续啊。这个地方可能会有一些碎渣什么之类的，碎渣就正好用这个有点点断裂的线条来暗示。里面可能会有一些这个这叫什么？像芝士蛋糕一样软软绵绵的，本身里面就会有一些空气。好，继续。没太有信心画的时候，可以改成用铅笔啊，然后稍稍的可以抖动一下线条，可以允许抖动。不要觉得一些抖动是没有信心的这种感觉，没必要的，没必要。然后下面这个地方可能颜色有变化了啊，要从淡黄色有点像这个拿破仑黄的颜色变成了蛋糕边缘的深褐色。好，我们就给它一个分界，就是这种叫做颜色的分界。颜色的分界也需要一条那个勾线的存在，所以我们看一下，主要是不是你需要一个轮廓线，对吧？需要一个转折线，有这两样，你基本上这个形状就已经成立了。那什么地方可以不勾呢？比如说这个盘子，这盘子是不是这个花是一个很表面的东西啊？
这地方是不是长线条了？盘子是长线条，你一笔如果能够橡皮不去擦，很直接的能勾出来这个形吗？是不是很难？你总归就是要先虚虚的，我要这个样子形去打一下，然后我再这样子去勾一个线条出来，是不是我们得这样子去做？那如果我们适当的可以断一下线条，就相当于你在断裂的过程当中有了一个增加一个思考的时间和控笔的时间，所以我就挺建议大家不确定的地方，你就可以稍稍断掉，断掉之后你去看一眼，哎，我这个时候去看一眼，我这条线应该怎么走？我这一条线是不是应该？对吧？这样子就可以了啊。然后呢，上面不是有一些花里胡哨的这个，什么花什么的，这个你可画可不画。我的建议呢，就是你不要画，回头用这种更淡的颜色去衬托提子蛋糕还是樱桃蛋糕之类的，会更加合适一点点。然后包括这个影子，影子我也会建议你不用去画啊，影子的轮廓可以不用去画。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一张画，它是不是稍微相当于有一点点背光，是吧？但是我们可以通过影子模糊的形状来判断出它的光源是有一点点复杂的。但是呢，你光看这个盘子，那这个地方，盘子这个地方的影子是不是看起来有好几层啦？这就说明它不是这个放在窗口上的单一光源，它是顶上有光，可能侧面也有一点点光，只是其中的这一道光是最为强烈的。那它就是有点像室内环境，应该说是一定是室内环境了。这种光呢，我们这个盘子的轮廓就不用给它看得这么复杂，2个轮廓、3个轮廓，然后稍微要给它虚虚的一点，咱们就抓住其中的一个影子的轮廓，就给它一笔勾出来就可以了啊。这等一下我们会上色，找一个要粗不粗、要细不细的笔啊。笔头，如果你画的大的话，笔头不要找的特别特别的细。它这个应该是有点像酒红色吧，上面的这个酱汁有点像酒红色，你稍微加一点点褐就够了。如果你觉得不够暗的颜色不够暗的话，可以多加一点点玫红色。好，差不多了啊。那画的时候，首先固有色，记得吗？我先找固有色啊，最快速的方法。高光可以主动的留一下，有高光，有高光，有高光啊，颜色涂满，简单吧？是不是不用脑子？注意在上色的过程当中，等我一下啊，等我回过去讲，有点高光。稍微渐变一点点橘，稍微转折处可以留白一点点，留高光。好，最低层的颜色已经铺完了啊。我们在上色的时候啊，记得注意看我的我划拉在旁边的这个笔头。我们在一个区块里面上颜色的时候，尽量不要这样子去收笔啊，就撇出去的这个位置，看这个地方，尽量不要这个样子去收笔。我们收笔的时候，你看，把它划到中间来收，看到没有？看到我这个笔势没有？划出去，涂色，收尾收到中间来。这个撇出去啊，这个头不好看，这头就会有一种新手的感觉，有一点这种，就你不知道这个笔位要往哪边走。就画面当中很难受的一个笔触是什么？就是这种。啊，这我相信有很多人在画面里面刚开始画的时候上色都是这么上的。我们要怎么去上色？上色的笔触，在画的时候，把你这个笔头的位置收到画面的中间来。这个地方它这个小小的一点点的那个水渍，有的在水彩纸上面不会形成，你看像我这笔就没有形成，有的在差一点点的纸上会有一点水渍。包括你如果水分加的多的话，那如果说多沾一点点水，回去的时候这个地方就会有水渍，但是它在这个画风里面是比较正常的，总好过你这个样子撇出来的这个笔头。在上色特别是面积比较多的时候，稍微要注意一下啊。现在我这个地方是不是固有色已经上完了？固有色上完之后要上什么颜色？固有色上完之后是不是要上它暗部的颜色了？好嘞，找个暗部的颜色啊，加点褐色，加点蓝色，是吧？红色对比色是蓝色吗？是蓝色，就把这个蓝色画上去，放在它这个暗部的颜色一笔，摆一笔，对，不要墨迹，不要磨蹭，不要弄来弄去，不要这个样子去涂。你要记住我说的，咱们画这个画是为了节约时间，快速一点，迅速一点。今天我们把今天的笔记做完了之后，可以安心的看电视所以你这个笔触在画的时候不要犹豫太久。我这里要不要画？我这里要不要动一下？我那个地方这个是不是颜色上的不太好？我要盖一下。只要你按照我说的，第一层固有色，第二层固有色加补色，就把它颜色变暗一点点，就可以快速的把这个颜色给填充完。好，这里啊暗一点，然后这里稍微有一点点转折面啊，影子加转折一点点，主观一点啊，可以把这个酱汁的厚度去表现出来。酱汁就可以了，酱汁就结束了，快不快？如果你高光不小心没有留住，就我这不是手动高光吗？你可以回头点白墨或者是用白笔画上去。然后什么嘞？然后是不是到这个面包的部分了，是吧？黄
多加一点点水，颜色给削淡。在它的边缘的地方有没有看到？我在2个边缘的位置都留了一点空白，这里，看到了吗？上一层固油色，下面接下来一起涂掉就可以了。看收笔，回去，不要撇在边缘处啊！再来一次啊！涂颜色，收笔，回去，回到中间去。这笔头看到了吗？盯着我的笔头哦。涂颜色，收笔，回去，回到中间去啊。然后下面是偏褐色了呀。白笔，回去，白笔，回去，白笔，涂色，回去。OK， 简单吗？是不是非常简单？然后立面这个地方，立面是不是差不多干了？你如果用的是手账本的话，它干得更快。就我这还是300克的纸，我还稍微要等一会儿呢。你用普通纸的话更行，加一点点紫，让它颜色变暗调。先试一下，够暗，够红，差不多了。在这里啊，稍微留一点点边缘啊，不要把它整个这个面全部都涂死。第2次颜色留一点点空间，留一点点呼吸感。到底留什么位置无所谓，贴近线稿的边缘会比较合适一点点。平面和立面是不是就区分出来了 ？OK。然后呢，下面这个地方巧克力就像那个面包边一样的最下面部分，是不是更暗一点？那是不是就相当于这一块褐色的地方需要一个暗部啊？好，摆一笔，一个面摆一笔，简单吗？简单极了。好，写下笔啊。然后需要这个盘子是不是需要一个金边呢？断笔，这草图画在一起没事，当草图一样过日子。断笔，记得一个回收的笔势啊，不要撇出去啊，不要像这样子撇出去上色。OK， 前面它这张图加了滤镜，但是我想它没有加滤镜的时候，它的影子一定不会这么黄。但是可能会被这个蛋糕本身的固有色影响。那么我们蛋糕影子的颜色是不是可以按我前面说的这个方法，固有色加一点点暗的颜色，是吧？我这固有色是不是褐色啊？不要去看它花里胡哨的这个各种各样影子的形状啊。一个影子，盘子的影子，不要撇出去哦。OK， 然后我们去点缀一下它这个盘子上面的，这是什么小花之类的吧？说实话，这张画就是好看在一个盘子上的小红花，以及这个樱桃上面的水水的这种感觉。那高光最好还是手动留一下，实在是做不到的话，你可以画个大概。然后它盘子不是中间这个地方稍微有一点凹陷嘛，但是它光线下面表现的不明显。我们结构上面还是应该要让它这个盘子凹下去的啊，这里加一笔就可以了。记得不要就是这样撇出去啊，这样不要这样撇出去，很难看的。你这样回过去的时候，让这个笔在这里，要么停顿一下，要么把它给拉回来。然后橘色、红色稍微暗红一点的，但是你看到的这个盘子上面的红花呀、紫花呀，是不是好像颜色很重？电画的时候，你得知道它是一个附加的东西，就是一个衬托盘子漂亮的，叫什么上面的纹样，是吧？纹样，从纹样来说，你不能把它画的太过于跳脱、太过于显眼和写实，否则的话，它就变成了这盘东西的重点，就变成了这个盘子上面的纹样。它是来做点缀的，好吧？简单吗？在我这样子拆开来分析，给你们讲一下这个笔触。颜色怎么调，影子怎么利落的去画之后，就步骤分析清楚了，你可能就会觉得没有那么难了。好，稍稍的深的点盘子上面，因为
小花也要有一点点层次嘛，把这地方稍稍的给带几笔。好，这样子就一张就完成了。然后如果说你再想要持续深入啊，那我觉得你可以找找里面的细节的。我认为你如果说适应了这个画风，到这一步就差不多了。那比如说这个面包上面的这种空气感啊、洞洞啊，可以适当的去找一些，但我认为是可有可无的。OK。这就是跟大家讲的第一个上次的步骤啊。因为这一套课后从第2节课开始会有一个作业批改的内容，所以大家如果有在上课的话，就尽可能的跟进一下作业的内容，因为跟着大家的进度走，这个时候的学习热情其实是最高涨的。然后从今天开始一直到7月7号为止，加入课程的都有团购85折优惠，大家可以直接下载 CC Talk 之后搜索别管工作室加入课程，我们一起快乐学习吧。